文化部2025年举办头一届全台百大文化集体甄选，总共有1026件来报名。新竹县就有限到5只素材，也地都有包含黄山乡嘅泰山北野、北埔乡嘅蓝石书房、江华新洋楼、关西镇台风产业文化馆，还有竹东镇小儿琼艺术园区。为了爱推动5大文化集体，新竹县文化局举办内地活动，还有由梁仁忠文学馆来做主要嘅平台，同5大集体联络起来，还特别规划用17文化做主题嘅文化漫地，同文化路线连接起来，展现出新竹县嘅历史文化风貌，带领民众来体会菜地按乡人嘅特色故事。那特别是它会综合了物产、气候，然后我们在地的食材，以及居民的生活经验，还有记忆情感。天时当好，仲熱調解冷天早時，薩庫拉已經點點啊開發嚟，這區機遇到新主人往山向泰山背提起，調個兩會提醒當燈設法艱苦，半年獻入係用每個切對冇加到兩類，唔過兩下這件標記啲解放界個小，變做一刻天朝為去拜訪嘅素材。大早来这边的话，因为路上还是有点颠簸，所以有点昏昏沉沉。但一下来的时候，感受到这里的空气啊，还有温度，今天的视野，觉得好像就是为之眼前一亮。有一种接地气的感觉，有没有？我们说在地，原来大家眼中的缺点未必是缺点，只是看你要发挥在哪里。这个空间它以前是一座小学，日本时代建的学校，以前曾经有300多个学生在这个小学学习，但随着科学园区的发展，人口大量的外移，到1983年现在只剩8个学生，没有学生了，所以学校就废校。兩位透過係新主人奉養個小，總規如19年前去到街，老兩個半年天平體嘅空間再個例如，唔但搶推廣是農教育，還有本菜體嘅豐收感，性格生命價值。小时候我因为身高比较矮小的关系，所以就比较没有自信。但我觉得这种不被看好的翻转其实是很有意思的。所以我们看到有一个废弃学校，我们希望把它翻转成一个有趣的文化基地。我们看到那种丑橘子，因为火烧干的缘故，所以卖相不好，我们也希望把它翻转。所以我们就把它透过各式各样的产品，从橘子的果干、果酱、酱油、啤酒、汽水、手工皂，甚至到绘本，我们把这样子的橘子去创造出100種的可能性。總規如去到泰山背後後，發現菜田最多嘅其中之紅龍山出係咁啊，佢個種類用20-30種顏度，泰色、色、風味、口感都冇強壯，已經開發各種各樣嘅食譜，是令為老辛苦嘅農民尋到出路。吃到了很多不同种的感觉，其实觉得还不错。而且它还有做成不同的加工品，然后还有新对，有不同的方式去做。就是因为我平常就很喜欢吃柠檬干，然后这次吃这种橘子干，对橘子干，那我觉得有这个不同的滋味，就跟柠檬不太一样，就是会，就是比较没有那么酸呐、会甜。我们就是从橘子的果干啊，从橘子的果茶到橘子的不同的品种，让大家有机会去认识到这些多样性。对啊，所以就是不同季节来，可以感受到橘子的不同的变化。3塊說，吹過你身上的空氣變得有點不一樣。你下做啲草片後，至少拖住台，出橋係吐小後解下肉嘅，三領土火燒咁嘅故事突發數，也唔單搶係啲嘅吐故事，還係參與嚟之初生命嘅反轉教育。
我以前大概只知道这是一所废校，然后作为在地创生，然后但是听了就是庄先生这样的一个导览，其实他背后还有更生动的故事，就是他关于他个人奋斗故事，还有其实还有一种 reborn， 就是到了这个地方，然后创造出他个人生命的历程故事，这一部分是我比较有感触的。因为我住竹北，但是我是就读峨眉的国中，那峨眉的环境其实跟这里蛮像的。所以感觉这里就是体验大自然，然后还有像是这边的创办人，还有说就是除了用眼睛，用其他感官感受大自然，他真的有感受到。那边是北边，然后这边南边，然后就坐北朝南。可是呢，他现在离开邦山去到北部，辽宁界是以下落路界这样的个嘅唔得。除了观光，北部还有住丰富精彩的文化。还有啲梁仁宗文学馆，除咗对客家是台湾作家梁仁宗嘅笔下，来认识北部。所以这一户闪开这一户来给我移动过来。这一户的玄关不是在刚刚你们走进来这一侧，因为龙应宗的作品，他其实提到了北府非常多的一些场域，包含了大家可能刚刚会有去过的邓南光，或者是金广福，甚至他在他的文本中也有提过江阿兴。对，所以其实呢，来一趟龙应宗文学馆啊，可以在他的文学地景上去看到整个北部，然后去慢慢的去从作品中去认识北埔这个地方的一些历史故事，然后一些文化。文学馆也睇到書台，老文學結合實踐主義，寫後生族區很難言之集權。它除了有紙本的遊戲包，然後它會搭配我們的數位 APP， 然後進行解題。那我們文學館會再加入我們專屬的導覽，帶大家走北埔地景，龍應宗的文學北埔地景。然後呢，在經過之後，你可以認識這個地方、這個場域的歷史故事，還可以知道龍應宗在這裡的足跡，跟龍應宗在這裡所發生的事情。梁仁宗文學館第200活動當中，做中心平台嘅角色，傳遞福建嘅歷史體驗機會，也連結五台文化議題。所謂的 hub 就是樞紐平台，除了在地理的交通位置上，它是一個連接點以外，在整個文化基地的發展歷程之中，它也有很重要的關鍵地。那是剪枝雕。大幫傳遞嚟到文化點，就唔得搶係自家啲改造天氣，就得住很難情感連結。除咗係北部街內嘅一件土地書店，仲為歸區大橋下嘅充分使用做一個。就係希望兩位為大家橋下搞、橋下生活嘅空間。我很喜歡藍鵲，而且在北埔呢，晨昏一定看得到藍鵲。那我們命為藍鵲書房，是因為藍鵲也是穿着藍衫，是一種合群的鳥類，所以很適合在這邊開一家跟客家人一起生活的書店，叫藍鵲書房。書房中間沒有先生，係拿老兩位聽佢做文化做下，緊炒緊料理，才提文化界各種可能。透過書籍跟演講，我們把客家文化傳承出去。但是我們不能只固守在自己的客家文化，我們應該有外面的文化互相來激盪。所以我們會請一些作者啊，或是一些譬如說新書發表的作者，還是說飲食文化的作者啊，或是跟生態相關的作者。或是跟建築相關的，都可以邀他們進來。沒有先生講，文化係同體嘅，大幫主場也係鄉土，建老提供對話。那大家更了解說，這個地方之所以會存在這邊的意義是什麼？他今天為什麼屹立不搖？也許他的家族人就是很有向心力，把這個東西保留下來，那個精神是值得我們佩服的。還是說，這個古蹟它曾經是所有人生活的記憶，然後呢，它被保留下來了。它就具有一種文化傳承的意義。中國中、雄立國中，然後到最後認知在竹東高中。好，蕭如松老師呢，1922年生。發圖最尾一站去到竹東嘅小日秋藝術園區，也會保留喺完整嘅日本式小社區。係那係也是客家是東台水彩畫家小日秋先生嘅重繞重手。那蕭老師呢，他一生呢，有2個很重要的身份，一個是藝術家，一個是教育家。
肖老师在竹东地区任教的时间非常的长哦，最后是在竹东高中。肖瑞秋先生是曾经高中的学生哥，其奉行界归属认同精神，也让乡学生的动情。三者尽心为善，其实修师修法，该上课的上，该下用考中的讲，考下睇，其实对教师的问题呢。他认为美术这件事情不是你画得多好，而是呢把美学的这个精神放在生活里面，包括走路，包括你对环境的态度，包括对自己的行为的态度，都是对美学这件事的彻底的实践。那有用那个就是枯枝什么来作画过吗？没有哎、说真的，画的我看好像不太像。不是不太像，是完全不像。你可以解释一下你的第二字是什么？太粗了啊！你第二字这是柯基吗？太粗了，很难画没？你是柯基吗？对啊，胖柯基。你这是狗？太难画。来，你跟我讲一下它的脸在哪里？脸。哦。啊，这两个是眼睛是不是？莎莎这个造书法的之后八嘎巴，然后特别安排本大家来体验，用造书法来画图。肖友忠老师呢，很擅长到处去写生，然后他的写生呢，也很经常是从路边随手的捡拾一枝枯树枝，就随笔画画。对，然后我们让大家来体验这件事情，就把大家分组，然后每个人呢把自己经历的、看到的事情把它画下来，然后把它串联成一个故事来跟大家分享。你今天看到了什么？玩到了什么？学到了什么？我妈早上从她的家里出门，然后要到庙里拜拜，然后呢到途中的时候撞到一棵树，然后树上掉下来一颗火烧柑，然后呢她把它吃完后丢到了一个草丛里。丢到了草丛里，然后回家的路上不小心然后就看到了肖先生的家。看到肖先生的家，然后呢？然后他又走回家了。他就走回家了。这只狗是我们今天早上去那个柑橘大山北岳遇到的狗，对。然后这4个是我，还有我弟。还有我2个朋友，然后这张是我弟画的，对，这张是我在车上睡着的样子，对，然后这是我画的，精简 ，OK， 这是笑脸，就是代表我们4个人今天的心情。因为其实我很不会画画，所以我是画了早上分享的那个火烧柑的故事，所以我画了一个火烧柑，对。还有用树枝画过？对，没有，这也蛮有趣的，对。那如果有解说人员的话，其实让我们一般的游客会觉得更详尽，也会应该可以说可以更深入了解，在地就是一些风土文情啊，这个也许纪念馆、纪念园区的一些更细微的地方。摇摆法图主题係新竹人食茶文化漫地，你那做得對目標中嘅構圖，重新論飲食新竹。饮食其实是一个非常吸引人，而且具有在地文化特色的主题。那特别是它会综合了物产、气候，然后我们在地的食材，以及居民的生活经验，还有记忆情感。我觉得新竹其实非常有潜力，非常有潜力。只是过去我们可能大家只会把新竹当成科学园区，然后说新竹是美食沙漠、文化沙漠。但其实我觉得，这几年来，我觉得越来越多人在地在耕耘，所以呢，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活动，可以让大家去发现，哇，原来新竹的文化能量是这么强的。對網世界神通教育，北部嘅文學體驗，高度主動嘅美學實踐，就提供重新點古蹟歷史建築。如文化藝術也如土地書店，這場文化漫地，你能看到新竹人嘅多種容貌。文化議題也唔單淨係硬體建築，係日本本地語做得強數來推介故事書。